我叫大哥不赖皮，是赖皮。你打返还的时候，什么都没有用。你打返还的时候，你升什么装备啊？你直接全部都用原始装备呗。你可牛啦，哥们，你可牛啦！你打返还的时候就啥也不用呗，是吧？啥也不用呗，你全钢巴巴过来呗。你可牛啦，你最牛啦，你打返还最厉害啦。晚上可以了。然后呢？去哪里呀？灵珠猎人在哪里呀？主管，在哪儿啊？我不会死吧？嗯？我赎罪的地方，我赎罪的地方在这上面啊！哪来的？在那个王室的。我赎罪是在哪赎罪的呀？嗯？我在哪赎罪的？我忘了。图也没解，我完成在哪里啊？完成哦，完事小月地，不是这吧？我要开图呢，没开。是在哪里啊？在哪里的附近啊？我忘记了。结缘教堂吗？是这吗？讨论是城和市。哪边忘了，我已经不记得了。左边吗？这里这怎么传过去啊？左边小道，
开捷径的地方，从那个女娃那里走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这样不知道路，忘了。忘记了。从女王女魔女那里走吧，魔女那里边。魔女不应该有地图的吗？从这里出去，右边，我靠，坏了。哦，这有个台子。啊哈，压好的。不记得呀，根本不记得，记性不是很好。Greetings. My faith does not waver.The miracle root and this time, if you would be Elden Lord. Tanya, I hope that you too will share my faith. 出门做个火。出门。哦，这里有个火。做个火。哎！我靠，主管真不是，主管果然没有好事情，我跟你说。他就是在讲刚刚的，把我叫过来受虐，喵的。哎，就知道。哎，我使哪了？哎呀，今天不是很哦，这个今天不是很哦，今天有点黑，这个欠这个的爱意千零。谢谢这个爱意千里，今天有点黑，能把我的盾装上吗？我试试，但是可能会翻不动了吧。坏了，这也不一定打得过呀。这逃法也已经忘记了。
Greetings. Is there something? 复活的晚上。哦。哎，我数哪了呀？我东西呢？复活的晚上。消磨时间的晚上。这干嘛用的呀？专业工具。修改，谢谢谢科科的眼魔托，谢谢科科，谢谢宝宝，谢谢宝贝的眼魔托，谢谢宝贝。哦，乌龟不在了。什么呀？那我不得一直惩罚？哎呦！我靠，这怎么快慢刀的呀？我靠，图图还出来了。谢谢谢哥哥的孔雀与波波，不打了不打了，跑出去了，不打了不打了不打了，什么玩意儿？我讨厌猪啊，我不想跟你玩了。我靠，这个老龟又在，这个、老龟，消磨时间的晚上，跟你说，我就打到五点半，我跟你说，打我五点半，要是不知道怎么打他，我就溜了，跑出去了，我住主线，我才不跟你讲干嘛干，哎呀，你打我，我就溜。打我，你今天打我，你算是打到棉花糖了。我跟你说，打我真的是。
就只能来欺负我小熊校鼠了。消磨时间在晚上。喂，怎么又有这乌龟啊？换一个。消磨时间。红怪的能弹板吗？快去捡我的钱！消磨时间到晚上，还是跑主线，等会儿再跑，过一会儿再跑，看看它长什么样子。既完成太早，我想拿主线啊。哎，我的钱呢？Do you need anything？ 既完成太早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我装备不够吗？等级不够，也就是说要刷级。装备不够好呗。Thank you.
等级不行。那走吧，等级不行，那走吧。没事，就那200块，拿也没什么用。到晚上还要升级，还要升装备，要跑图。我前二张没拿，等会儿。还没有啊，好麻烦啊，你打一次要更换好多次。消磨时间到晚上。到时候再看。会回他两局就好。红色的，那你能忘弹吧？哎呀，这个要用弹反过的吗？不骗人吧？盖蒂德的一个钥匙，我找钥匙。好复杂呀，我也没有耐心了。怎么做一个任务，做个干嘛？这怎么为什么前提条件会这么多呀？哎，
晚上。消磨时间，哦，不对，我得去拿我的钱。回复量少了，因为我没捡那些东西去升它，太麻烦了。先消磨时间升级。我死在哪里啊？我死在这儿。这个 boss 不适合目前打，这个 boss 打不了，这个、完成也打不了，银行也刷不了，就别玩呗，我把它关掉。男生说：“为什么要玩这个游戏？就怎样子都不好，怎样子打就不行，都不能打。”
回去，然后回去刷小 boss， 回去刷小怪，咱就不打了，好。哎呀，上哪去？我就要死在这里。有病啊！我真的，我就真的真，我靠！我不是人呗？他们，我不是人呗？不是，我也不是，我真的服了。我昨天又穿的呀。拿个小碗吧，拿个小碗封开喝，拿个小碗封开喝。埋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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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小碗了，你差点开水，差点开水加进去吧。不过再回来。不打了，妈的，干嘛这样打 PUBG 去了。先弄好了我再去打，那我今天要烦死了。
生气了，不打了。后悔回去，等会再打。谢谢派友下猪猪的钻吧，谢谢八杯。他给我那么大个勺，他现在觉得我嘴巴张得开着吗？我真服了小米，我真是真的会服了，好生气啊！什么都吃不了，我就要喝一碗很稀的粥，都喝不到。药都不让我吃啊。
有个刮地的呀！呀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
没控制好。呀！伤到我了！啊，不能往旁边跳，就只能往后跳。你等死吧！喵的！没跟上我的那个，没跟上我的数字品。等死吧你哦，等死吧你！
没加血是吗？快了！
瓦卡。这个地劈我的，往哪躲？往前、往后还是往左、往右啊？
哒滴哒滴哒滴。我该拿个什么？这个盾吗？拿个盾。圣杯记录，等一下，可早可早，嘿嘿嘿嘿，打了一个 boss 了。血太少了，就加一半，给它加多一点。OK。然后再出去，等一下。这个，嘿嘿。
今天还要找下播，下面再提醒我。找压缩杯。比鲁什么教堂？这里一个圣杯比鲁姆教堂，比鲁姆教堂。这上面我是不是没开呀？我来啦！呼呼！第二个是玛丽卡教堂。雪山没去过。这儿，亚腾大道三岔口。这个在大道的外面。
们。这什么啊，好恶心哦。哪里？这是这个火山，火山这个是火山这个，那你是不是拿过了呀？在哪里啊？哪里有碎片哦？我这第几个来着？第五个。有个赐福，等会儿。好像拿过了这个，拿的就是这个，下一个在哪？炮塔四。这里吧，没有搞错吧？艾德利，
不要太多了，影响我。哎，还有一个。这个在零这里，这个树还是树下面，这吗？这里吧。来去这个。哦，这样的，这里还有个传送点，直接去这儿，跑过去就好了。什么？这打过了吗？对了。来了，spoken echoes of shall I share them in Marika's own world. Then, after thy death, I will return to the lands between, grow strong in the face of death. What?下一个是镇静教堂，这个在哪里啊？这个在完成外面这个入口这。黄旗，黄左旗，
好吧。怎么上去啊？嗯？他这里为什么赤伏点？我靠，没看到。哎，怎么骗人下去啊？
没有师傅的呀。 长袍，女巫鞋子，这什么？天敌。 还有下一个。 哪里呀？这看看不清楚。
这儿。这里吗？云巴巴上面这个云巴巴这里，就是这样。这是拿过来，我好像拿过来。那为什么没有赐福点呢？这里是。这里是底下卡尔西里教堂。西里教堂。我怎么上去呢？羊咩咩，打在棉花糖了，么，我羊咩咩可不跟你玩，搞错了。左边跑。
左边一直跑，一直跑。这人怎么还会卡树啊？哦，这有个赐福。都跑。哦。完成。喂？我怎么没有赤福点呢？这里往前跑，往前跑，再往左跑。这不行。边跑，干嘛？你们，
是羊咩咩，这羊咩咩怎么长得不一样？这边有赐福吗？好像没有哦。哎呀，算了，不使，本来想跟他打一架的。先升级。然后还有一个，在最后两个龙墓这里，并拜教堂，腐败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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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教堂。就那个乱七八糟的房子旁边。这里，这里下来，这个是尖尖角这里，这里吗？下不去，他这个数还差一个，这个找完还差一个。臭什么饭？吼什么吼？来把你石头割掉！Well, it matters not. My flesh writhes. It is a curse. 是谁呀？ Not to be meddled with by man. If you are wise, my flesh. 干嘛呀？你可能是爱情，啊，天使。If you are wise, my flesh.哦，那我走了不？
最后一个是在雪山里，雪山有点远，在完成过去，这边就是雪山。走环境走出，走环境总之，可不可以多一瓶啊？我蓝的药可以多一瓶吗？我的药好少。小王八高纸不说了，自己分配。我走了，这里
哎，找个楼梯耶。这边没有赐福点吗？前面翻滚，哦，那不少哦。哇，这边更多，打不过就跑吧。
点死在你手上了。走了，溜溜球回家喽！不打喽，不打喽。哎，我气了，累了，升级一下，应该有钱了吧？再打点东西升一下钱，我看能升多少，还差多少钱？再升一个水要多少钱？需要13000，差4000多块，差4000多块。别赖皮，走了吧，拜拜。还追，还追。来追！哎，我骑马，我怕什么？有卢恩，我看一下我能不能捏一下。谁呀、啊？我靠！喵，偷袭是吧？玩偷袭。闪开！我跟你说。要来，好，来吧。来吧。又来，是吧？又来，还来，哦，硬要来。不去。可以升级了，差不多了。再捏一点鱼窝就可以了，把钱用掉，1390多，就是差1000到2000块，2000块，购物包，哇，
饺子咬多了。700多块钱可以。差不多。差不多。妹妹呢？家里住住信，可以跟别人对打吗？就像卧龙入侵一样，然后打我。怎么打？哦，没做任务啊，那算了。你们是不是都有好装备？差不多了，先打一个，明天打一个。等一下，要早点下班，我要出门。
到，20分钟下班要出门。呼，火锅咬我喽！1个小时吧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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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再见喽！你吃咬我真的是你都没有刀你敢咬我来我是不是还惹
牙妹妹，呜呼！4000多块钱了，钱还蛮多的。哦吼！呜呼！呜呼！哎呀，我的这个。远，火山。哎，我越跑越远了。
以梯子为目标。前面有重要的道具，什么道具？Hello， 不玩了，不玩了。没有地图碎片呢，玩半天了没有地图碎片。回家了，累了。
起了，到时候再玩。明天要去，累了。哎，跑挺快啊。Sweet.